啊，哎，缝被子呢，啊，我给他干了，干成块。干了。他刚睡着了，我听着他还是有点呼噜，喘气还是有点粗，确实有点不放心。要不咱给他上那个诊所里给他看看去。上诊所去呗，我不跟自己上医院查查去。那样不晚点儿，他们听出来不呗？人家还用那个仪器给他听，还能听不出来是气管里还是肺里，他得能听出来呗。给他听听也行。就是我就说让人听听，听人家的。他要是说哎呦被打，你上医院吧哈，咱就上医院。他要是说没大事儿，能给点药咱吃点药能好了，省得上医院再折腾啊，是吧？也行。啊，我行吧让他听听。晚上咱再去，让他不慌的，行吗？行，正好这个大。喝饱了吗？喝饱了，喝睡了。哦，睡了。睡了。要不咱就去看看去。还笑的呢。你说给你看看的还笑的。哎呀，走吧，咱看看去吧。他知道喊他的呢。哎呀，是的。被子也套完了。套好了。再走吧。你搁他那里。拿衣裳去。你换衣服去。搁这里等着妈妈拿衣服去喽。哎呀，小洋洋，你上大学干啥呀？小东西。哎呀，你不用你使劲。你不用使劲，宝宝。你好好的多好啊。好好的，咱不用打扰你出去了吧。睁开眼了。这都要走是吧？这都要走。走，咱走。来，好了，慢点。走了哈。你那个拾掇去。我马上就下来。先下去了啊。好几天了。有2-3天了吧？有点后悔了。有点后悔了。有点后悔了。那个给看就行。上医院给店长。没发烧吧？没有到这。哎呀，还不轻嘞，爸爸嘞，茬呼噜呼噜的，那茬上茬了，呼噜呼噜的。你给他插个血常规，插个胸部彩超就行，别拍片了，那小就怕肺炎。1楼管是查血，2楼 B 超4。还没得睡醒。可不行呢。路上包的也是睡了一路。睡醒了。睡醒了。哎呦，看啥呀？看给的药。你干嘛那是？别嘴！哎呦，我给你看起来是吧？难受让人家听了是吧？扎俺的手指头。扎手指头了是吧？我不愿意人家撅着个小嘴。扎俺手指头了。你看看，扎的还有血的。没事，这扎就放心了。亏了听你的看去了吧？上医院了吧？就是，这我话这就上几天药就好了。支气管肺炎还是气管里的事儿，你看气管里不好。早雾化，再吃药。到时候看看咱再复查，没事就好了。太小了。一会儿我弄上点水，给他喂点药，给了药吃了就
老早的吃了老早好哈。行，待会儿再雾化呗。行，我一会儿看看那药怎么吃，然后先把药喂上。护士教给怎么用呢？我一会儿看看，弄好了咱晚上再给他雾化。行。晚上再弄。先把药吃上睡去。累了也，折腾的。我给他倒水去。行。